在人类这里为资源的争夺从来都不曾停息过。在南非这个被称作黄金国度的土地上，英布战争、黄金火车谜案以及被称为亚当日历的奇怪石圈，遍布成千上万的黄金矿井之上，都染上了资源掠夺的色彩。那不可思议的矿井切割技术把人们的目光引向外星人，30万年前的外星文明阿努纳奇人对地球黄金的掠夺，以及基因改造黄金奴隶的历史。大家好，欢迎来到时光之谜。非洲是一个充满了史诗传奇的地方，特别是南非。如果说每片大陆上都有上帝偏爱的国度，那么上帝对于非洲的宠爱呀，全部都在南非。15世纪，葡萄牙航海家首次抵达好望角；17世纪，荷兰人开拓开普殖民地；祖鲁王国的崛起和衰落，还有布尔人的大迁徙；19世纪的钻石梦，还有淘金热潮；还有20世纪种族隔离制度下的黑人家园以及黑人抗争热潮，这些呀、都宛若史诗一般波澜壮阔、惊心动魄。19、20世纪之交的南部非洲，正是英国殖民者和当地的布尔人激战正酣的时候。1899年到1902年，大英帝国发动了一场最昂贵、最残酷的战争。他们派遣了50万人的军队到南非，去跟6万名非洲农庄战士作战，历经2年半，损失了22000多人，英军才得以惨胜。这就是著名的南非战争，史称英布战争，也就是英国人和南非布尔人之间的战争。英布战争发生在今天的南非共和国领土范围之内，是南非诞生的直接原因。这里是非洲土著部落原本生存的土地，但是对垒的双方呢，却是大英帝国和荷兰移民的后裔布尔人建立的两个政权，德兰士瓦共和国和奥兰治自由邦。是什么力量吸引着大英帝国派遣了50万人的军队要去打这场昂贵的战争呢？要解释战争的原因啊，我们还需要从19世纪初说起。1806年，英国占领了开普敦半岛南端作为殖民地，设立海军基地，在沿海盘踞，而布尔人则在开普敦半岛北面的内陆腹地游牧。这些荷兰人的后裔住在牛车里或者是简陋的农场里，买卖象牙和兽皮。布尔人经常和土著发生冲突，不断的扩张，向西向北进入土著的势力范围。1845年和1852年，他们在距离开普敦南端450英里的北方建立了奥兰治自由邦和德兰士瓦共和国。当时的英国决策层对于开普敦殖民地的内陆开发兴趣不大，一度认为统治这里代价太高，很不划算。但是1871年开始，一切都改变了。正是在这一年，探矿者发现了世界上最丰富的钻石矿藏，英国人马上从布尔人的奥兰治自由邦手中夺取了这里。15年后，英国矿工乔治·哈里森偶然在威斯沃特斯兰德山地发现了金矿，是一座人类有史以来发现的储量最大的金矿。这使得英国人和布尔人之间的争斗愈加激烈，于是战争爆发了。英国原本是希望速战速决，却被布尔人游击队拖入了泥潭。即便投入50万军队，大英帝国也不断地输掉一场场的战斗，因为他们从来都没有遇到过这样的对垒，可以说这是他们第一次遇到如此恐怖的丛林战争。布尔战士会充分地利用不同的地形来战斗，他们不会正面的迎战，而是采取伏击战术，同时伴有怪异的举动。而英国的军队，他们不习惯面对这样的战斗，他们会穿着红夹克排成一列，十字架挂在红夹克和枪上，垒着战鼓，并且期待着他们的敌人也同样绅士地前来迎战。战争进展不利，激怒了英军。为了彻底的消灭布尔人的活动基础，英军统帅杰钦纳下令先后抓走了13.6万名布尔人的妇女、儿童和老人，以及8万多黑人仆役，用敞篷货车或者是牛车运到了一起，关进了集中营。是的，你没有听错，德国人没有发明集中营，集中营是英帝国在南非跟布尔人战争中发明的。
南非的集中营首创于1900年的9月，起初是收容那些家园被焚毁的布尔军人家属的难民营。基钦纳在1901年将其改造为关押所有布尔平民的集中营。南非境内的集中营有50多座，集中营内实行严格而苛刻的配给制度，集中营的四周环绕的铁丝网，凡是有试图翻越逃跑者一律射杀。集中营内人口密度极高，营养不良，帐篷、毯子、衣物和药物奇缺，瘟疫流行，死亡率极高。奥兰治地区集中营的死亡率在1901年10月曾经高达40.1%。集中营之外，英军实行焦土政策。焦土政策基本上意味着英国军队可以随便地入侵农场，烧毁农场，杀死所有的牲畜，杀死所有的反抗者。这就是他们最终开始控制南非这场战争的方式。他们不仅对布尔人这样做，而且对那里的黑人部落成员也是这样做。至少有6万名非洲战俘被大英帝国带到集中营，并在那里挨饿灭绝。这是大英帝国历史上一个非常非常黑暗的时刻。这其中有一场战役对于后世的影响深远，值得一提，那就是1900年1月26日的斯皮恩山战役。这场战斗是在今天南非的莱迪史密斯西南偏西38公里处的斯皮恩山山顶上进行的，被认为是当时最血腥的一次战役。据说每平方英尺都有很多的人阵亡，尸横遍野，惨烈可怕。1900年1月26号，在那场血腥的战斗当天，在那座被称作是斯皮恩的小山上，有3位世界领导人在场。如果他们中的任何一个人中了子弹，也许我们今天所知的历史就不是这样了。第一个呢，就是温斯顿·丘吉尔。温斯顿·丘吉尔当时是一名年轻的战地记者，显然他是为王权和英国王室服务的。他以英国媒体记者的名义来到这里，最终成为布尔军队的俘虏。但是呢，他最终逃脱了监禁，他被称为逃跑的英国人。所有故事都写着他的英雄事迹，写着他是如何逃脱并且游过了阿皮斯河的故事。其实呢，阿皮斯河只不过是一条小河，跋涉即可通过，但是这并不妨碍丘吉尔成就他自己的英雄故事，成为英国的英雄，也因此才有了第二次世界大战的发生。南非这场战斗中的第二个重要的世界领袖是年轻的圣雄甘地。他在1899年至1902年的南非战争中担任英国军队的担架手，战后他留在了南非，然后在南非领导了他轰轰烈烈的反歧视运动。甘地的这场运动是南非的一段非常重要的历史。最后一位重要的领导人是路易斯·博塔将军。虽然现在他已经鲜为人知，但是在当时呢，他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因为路易斯·博塔将军是击败大英帝国军队的领袖，正是路易斯·博塔将军的军队俘虏了丘吉尔。8年后，路易斯·博塔将军成为了南非联邦的第一任总统。我们知道，曼德拉在1990年从南非监狱获释。当他成为南非总统的时候，他选择了一条和平的路线。而在100多年前，为了和解和国家的统一，路易斯·博塔将军就做了同样的事情。他选择不战斗，以停止战斗，为南非人民提供了一个和平的环境。这是人类历史上非常重要的一部分。这场英布战争，大英帝国控制了黄金、钻石和所有的铂金，控制了所有来自南非的矿产，为大英帝国控制其在世界各地的统治所需要的机器提供动力。接下来，让我们回到1900年的6月4日，当时的布尔人的总统保罗·克鲁格命令一辆装满了黄金的火车从他的总部一路驰往莫桑比克的首都，但是半路上却神秘地消失了，直到今天都是一个未解的谜团。据说呀，那是一列装满了黄金的火车，而不是一个装满了黄金的车厢。黄金估计少说都有数百吨，最多可能达到3000吨之巨。人们说，保罗·克鲁格总统为了避免这笔财富落到英国人之手而隐藏了它。这么多的黄金究竟是来自哪里呢？因为1900年南非的黄金产量每年大约是1.5吨，这和今天相比不算太多，但是在那个年代呀，就已经是一个巨大的数字了。
然而在保罗·克鲁格的火车上可能会有数百吨、一千吨或者是更多的黄金。南非的淘金热是从1864年开始的，到1884年才真正的爆发。在这里发现重达 5.2 公斤的大金块，然后 Cobb's Hoop 小镇就真的成了黄金开采小镇，就像你在电影中看到的那样，有酒吧和沙龙，还有淘金者和勘探者，寻找黄金就成了人们追逐的梦想。可是多少年加起来也不可能有那么多呀，那么多的黄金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呢？难道是克鲁格总统发掘了古代的宝藏吗？这100多年来呀，人们都在想方设法地去寻找保罗·克鲁格的黄金和黄金宝藏，探寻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探寻这些黄金到底来自哪里，又到哪里去了。考古学家们在探寻失踪的黄金列车过程中，发现关于南非的金矿开采还存在着一些巨大的谜团。这个谜团包括我们下期要跟大家讲的石圈遗址亚当日历，而这些谜团竟然和远古传说中的阿努纳奇外星生命对地球金矿的掠夺有关，而只有理顺这一切，黄金列车的失踪之谜才有可能得到破解。我们将在下期揭晓。